Hello， 各位小仙女，不专业的十八线护肤 UP 主又出现了。然后今天要给大家做的就是一个油痘肌的洁面推荐，然后全部是国货。今天把手头上所有的国货洁面都拿出来之后，我发现我这些洁面里面几乎大部分都是氨基酸洁面，除了一个片甲环的洁面不是氨基酸的洁面，其他全是氨基酸的洁面。这些年我用过的氨基酸的洁面可能也很多了，就是除了日系的一些我没有拿出来说，因为今天主要讲究国货嘛。就因为好像我发现关注我的就是看我视频的大部分都是学生党，然后我都喜欢用一些平价的产品，那我就是反正我就想说反正都是做测评嘛，那国货好用的话你们购买也方便啊，那我就干脆一次性就是给国货的这个洁面都做一个那个推荐和分享吧。嗯，也有吐槽吧，可能就，但是我个人觉得我入的这些洁面都没有踩雷，都挺好用的。但我觉得你们要不要入，适不适合你们的话还是要自己判断，虽然说价格都不是特别特别的贵，就有一些价格真的是很便宜的，就是我这里的洁面大概那个十几块钱到100块钱吧，应该是这个样子，但有一些做活动的时候买也挺便宜的。然后今天就给大家做个推荐，但要不要买的话还是看你们自己。那我们开始做推荐之前，我先给大家做一个不是很专业的那个氨基酸洁面的那个小小的知识吧。然后我不是那种非常非常专业的那种护肤的达人，我只是就是因为自己长痘嘛，所以就开始有渐渐的研究一些这些成分的东西。然后氨基酸洁面呢，就是对痘肌和敏感肌都是比较友好的吧，因为氨基酸洁面它一般都会采用那种比较弱的那种清洁剂，然后就是你上脸的话洗脸的话对你的皮肤就是那个清洁力度不会那么强大，然后就清洁力不是那么强大的话，这样的话对你皮肤那个受损的几率就比较小，刺激的几率也比较小，所以为什么推荐敏感肌和痘肌用那个氨基酸洁面也是这个道理。就是你们购买的时候你怎么去判断它是不是一个氨基酸洁面呢？然后你就是一般看它的成分表嘛，就是你们看成分表的时候，你们要看它成分表中的前面几位是不是氨基酸表面活性剂。第一个要说的就是盘氏这个米萃洁面，这个米萃洁面小黄人这个在前段时间出的，我相信大家很多人也有买这个吧。盘氏这个我用了应该有四支了，然后这支是还没开的，因为是囤货嘛，有另外一支已经开了，我放在家里了，因为就我回家的时候一般是用家里面那一支，其他洗面奶我就不带了，因为不想带来带去特别麻烦。它成分排在前三位的就是甘油水、椰油、仙甘氨酸钠，那它的成分的话你就知道它就是一个氨基酸洁面了。盘氏这款米萃洁面的话已经很火很出名了吧，它出名就是因为它便宜又好用，就超市随便都可以买到，屈臣氏也可以买到，就你也不用担心假货的问题，就是购入非常方便，这个非常推荐给学生党。它洗完的话，它起泡的话我觉得还行，就没有说一定要用到起泡网的那种，我平时用的话我是没有用起泡网，然后你认真搓的话也是可以搓出很多泡来的。然后它上脸的话洗完你脸不会那种紧绷的感觉，然后我觉得清洁力度也是够的，不会有那种假滑的现象，所以这个我很推荐给学生打。最便宜的那个盘氏洁面已经说完了，那我们就直接按价钱的顺序说吧，然后你们也不要问我具体的价格，其实有一些价格我也不是很记得很清楚，有点混乱。然后就是一般我就是按照我印象中然后价格由低往高的说吧。然后第二个推荐就上柳和肌的这个洁面，上柳和肌的这个洁面你们如果有看过我之前视频的话应该推烂了被我，它就是真的就是便宜又好用，30块钱，然后可以用还挺久的吧，因为就是我都是早上用它，因为早上的话你就不需要那种清洁力度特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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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强的那种洁面嘛。上水和洁这个成分非常简单，然后就只有8种成分，排在前三位的就是水，然后还有月桂仙谷氨酸钠，还有椰油仙基丙氨酸 TEA 盐，然后就是这3种成分是排在前面三位的，就是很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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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显的一个氨基酸洁面，因为它写的就是氨基酸洁面，然后它就是那种挤出来就是直接是那种绵密的泡泡，你不需要用到起泡网去打泡，这个对我来讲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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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方便的一个东西，因为你早上起来赶时间的话你就是挤出来，然后你就直接上脸糊上去然后洗就可以了，你不用自己再搓出泡，这个话很推荐，我也不多说了。学生党你们如果觉得你们的预算不够的话，又想选一个比较好用的油痘肌
鸡的成天洁面的话，我就真的很推荐善水和洁这个洁面。第三个要说的呢，就是这个 UNT 的洁面，它是台湾的牌子吧，但是本来台湾也是我们国家的一部分，所以它也是国货。然后它这个呢成分表也非常简单，一共有七种成分，排在前两位的呢就是水和月桂仙谷氨酸钠。我讲了这么多遍月桂仙谷氨酸钠，你们应该听着听着就熟悉了，以后看到成分表里面有这个成分的话，你们就知道它是属于氨基酸洁面的一种。然后它就是成分很简单嘛，这个洁面呢就是挤出来的话你是要认真搓泡那种，如果你不想自己搓的话就去买个起泡碗，起泡碗非常的便宜，就一两块钱吧，然后你就买一个，然后搓搓搓，随便搓一下就会有很多泡泡，然后你可以上脸洗脸了。像这种一般需要搓泡出来的那种洁面，我会放在晚上使用，因为你晚上卸妆的话时间也比较多，然后就是你会比较有耐心去搓出一些泡泡，然后再上脸慢慢的感受它的那种泡泡的感觉还有香味。这个香味呢是那种淡淡的玫瑰香味的，我觉得挺好闻的，它价格也不贵，我当时买的话是49块钱还包邮，好像还挺便宜的。然后这个的话可以用蛮久的，我这个真的是用了挺久挺久挺久的，可能用了一年吧终于空瓶了。然后会不会回购呢？暂时不会回购，因为我想去用一些其他牌子的氨基酸洁面，争取给大家做一个氨基酸洁面的第二弹吧。心好累啊，为什么这么多洁面了我还想再去入一些别的洁面呢？然后接着要说的就是至本的这个洁面，至本这个洁面我在上一支至本的那个推荐视频里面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反正它就是也是一个氨基酸洁面，然后成分是比较简单的那种，你们就是可以看根据自己的需要看说是买哪一个。至本的这个的话是50几块钱吧，反正从盘式是10几块，然后善水和洁是30左右，然后 UNT 的是40-50，然后至本的这个是50几块钱。接着说的就是这个 Dr. Wu 的，然后 Dr. Wu 的这个是我买那个洁面仪的时候送的，我也不知道它多少钱，应该也不是很贵吧，可能就百来块钱，按照那个 Dr. Wu 的那个价格的话，我觉得也不便宜也不贵，就是中间价位的那种吧。但我觉得这个洁面的话值不值得特地去购入呢，我就觉得说是没有必要的，因为它这个挤出来啊和使用感受我觉得和善水和洁那个差不了多少，它这个也是氨基酸洁面慕斯，然后我觉得如果说是选档的话，我觉得完全可以购买善水和洁那个，没有必要买这个 Dr. Wu 的，只是我有用过了我就拿出来和大家说一下。当然如果你对这个牌子有偏好的话，我觉得你们是可以去购买的，他们家的产品就是用下来的话我觉得还行吧，就是说没有特别难用，但是也没有到特别特别好用，所以说这个的话如果你们要买这种慕斯型的洁面的话，我推荐善水和洁，善水和洁。好了，接下来说的就是重头戏了。为什么说这个是重头戏呢？不是因为我有戴片仔癀，也不是因为它特别特别的特别特别的不好用，而是因为它是一个皂基的洁面，就是它是我所有手头上的洁面里面唯一的皂基洁面，它的成分表一目了然，就是皂基的洁面。然后之前有一个小妹子就是因为这支洁面在我的一个视频里面，在我的一个视频下面说，你辜负了我对你的信任，你居然推荐皂基的洁面给我们。皂基其实就是一种化学反应形成的嘛，比如说你看见它的成分表里面有脂肪酸，就是脂肪酸就是比如肉豆蔻酸，然后月桂酸、棕榈酸还有硬脂酸，再加上成分表里面还有一些碱性的成分的话，比如说碱性的成分有氢氧化钠、氢氧化钾、什么三乙醇胺之类的东西的时候，它就是含有皂基的那种洁面。但是的话我觉得有一些皂基的洁面它是那个配方是比较温和的，就是豆基可以用的，我觉得油皮和油豆皮有时候适量的使用一些皂基的那个洁面产品并不是完全的不好的，反而会有好的效果。因为氨基酸洁面虽然它温和，它确实是很温和，但是它也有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它温和，所以可能会造成就是洁面不够充分的那种可能。看了那个评论其实我觉得还挺难过，就是我推荐东西吧，我就觉得说我个人觉得我用了我没有问题的才推荐的，如果说它是皂基的洁面然后对上我的脸，然后我脸洗烂了然后我还给你们推荐的话，这就是我辜负了你们给我的信任。可是我这个已经用了快空瓶了，你们看已经凹下去了，我已经用了2个多月了，就是并没有觉得它在我的脸上有什么不好的那种效果。而且它这个是青豆洁面嘛，青豆洁面的话确实是它说是青豆洁面但是又是皂基洁面，这有点自相矛盾哈。但是因为就是我真的就是做了功课以后，我发现就是有一些那个护肤的那种打
着他有说，就是说皂基的洁面适当使用是可以的，没有叫你天天用它，也没有叫你一天两次的用它，就是跟清洁面膜是一个道理，就是你一周使用的频率不要超过太多次数的话，你用这种洁面不会造成对你的皮肤造成什么什么很大的伤害，也不会让你致痘或干嘛的，就是它本来就是也是一个清痘的洁肤乳，你说如果它用了让你疯狂的长痘，它不就是啪啪啪打脸吗？比如说有一些产品像 SK2 的那个小灯泡啊，它主打的就是那种美白淡斑祛痘印，但有一些油痘皮用了就会长痘爆痘，然后有一些油痘皮用了就整个人会变亮，然后痘印也去得很快，那你这要怎么说呢？就是护肤的这种，就是每一个人就是只能说是个体差异很大，就是有一些东西可能你用了你不好，别人用了别人好，你知道吧。这个洁面呢，我洗完的话脸不会有特别干的感觉，就是它上脸呢其实挺滑的，就是我都觉得有一些假滑的嫌疑了，就像那个上水合集的有一些人也说它有种假滑的嫌疑，其实氨基酸的很多洁面都会有种假滑的嫌疑，像斯塔芙的那种洁面也是啊，你就洗着洗着就觉得没有洗过脸一样。总而言之，这个洁面我用下来我没有出现任何的问题，最近我的皮肤真的就除了之前出差然后去吃了那种高 GI 的食品，然后去吃了那种什么麻辣锅之类的，然后下巴附近爆了几颗痘之外，其他都还好，都很稳定，所以我觉得这个洁面的话并不会致痘，虽然它是皂基洁面，我没有辜负你们对我的信任，但是要不要买的话看你们自己，反正我都推荐了这么多产品了，你们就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嘛，就我没有说一定要买这个一定要买哪一个。就是大佬女王她自己创的这个牌子的洁面，其实大佬女王这个牌子我就是也入了一些产品用下来觉得还挺不错的，后面再给大家做一个那种网红达人就是出的那种护肤品的合集吧，或者是一些网红的那种护肤品，然后这个的话我就先说他们家的洁面吧。这个洁面是他新出的一个产品，然后我看到有那个出了上新了，我就赶紧买了，因为之前我想买他们家那个377美白精华嘛，就犹豫了一段时间，犹豫了几天没买，然后他要下架，然后再也没有上架过，你们知道那种心情吗？就是唉，不知道怎么形容，反正这个洁面的话它主打就是氨基酸洁面，然后里面含有非常多种的氨基酸成分，就是它是那种洁面胶，就挤出来的质地是那种胶的质地，你们虽然看它是那种摁呀那种泵头哈，但是它的话挤出来的话不会起泡的，就是这是我手头上里面，就是我手头上这种摁压泵头设计的产品里面唯一一款挤出来你还要自己打泡的洁面，因为这个洁面的话它是需要你自己搓出泡泡的，所以你购买的时候它会送一个那个起泡碗，然后的话它那个香味的话有一种非常非常熟悉的非常非常熟悉的香味，但是我不知道具体是什么香味，就是那种淡淡的香味，还挺好闻的。这个洁面的价格是78块钱，反正你们就是根据价格的选择自己去选择吧，就是这些洁面我觉得都很好用。最后一个要说的就是那个百花芳的神经酰胺水凝洁面泡泡，它这个的话你们听这个名字就知道说它是挤出来的话就是那种有绵密泡沫的，因为你们看它那个设计，然后它就透明的瓶子嘛，非常简单，然后它摇晃起来就是像水一样的，然后挤出来的话就是非常绵密的泡泡，然后那个泡泡的话就是上脸的话很舒服，成分就是神经酰胺还有那个烟油酰苷氨酸钠，然后的话它这个上脸的话就是也是很舒服，然后味道的话我就是氨基酸洁面的味道都是一种淡淡的香味，我觉得就除了如果说你就有一些它可能自己会添加一些其他的味道的话，就正常的味道都是一些淡淡的香味，然后这个香味的话我觉得就是你闻着的话不会那种很刺鼻，然后就觉得非常好闻，就你洗脸的时候也觉得好舒服好享受的那种感�觉。做活动的时候购买的话是79块钱，你们可以就是经常去关注一下这些国货护肤的那种官网哦，那种不过像大佬女王这种自创的牌子的话他们基本上是没有活动的，除非做到像至本和那个善蕊合集啊，然后还有什么来着，还有薇诺娜那样就是已经是非常非常出名了，还有玉泽，像玉泽这些也是只有周年庆或者是双十一的时候才会稍微有一些折扣，那平时几乎都没有什么折扣，然后价格也挺高的，然后我就觉得说你们的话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
去时不时关注一些这些官方的那个旗舰店，然后你们去看有没有价格比较合适的时候可以入这些洁面。这个洁面的话我觉得还挺推荐的，因为它成分很简单，你们知道吗，我就是神农尝百草，我最近真的是入了各种国货的护肤。好了，终于把手头上的这些洁面全部说完了，我真的觉得我嗓子都要哑了，就一大清早起来录视频，你们知道我是几点钟起来录的视频吗？没有错，又是早上6点多。我就想说因为时间不是很充裕嘛，我就想说早点起来录视频，然后接下来都还可以做一些其他自己的事情，因为剪视频也要挺久的，然后上传也要蛮久的，每一支视频还有其他 UP 主的视频，你们看到的可能就是几分钟、十几分钟、二十几分钟，时长不等，但是基本上这种视频都要录很久，然后慢慢剪，然后还要做很多很多的功课，特别是像我这种护肤的视频，我很怕给你们造成一些误解，所以我也非常希望你们就是如果说我有说错的话，麻烦在评论里面指正我，就是给我就是做一个正确的指正，然后这样的话我的就是才能知道我自己哪里的功课做错了，下次我自己入东西的时候或者是做功课的时候才能更加注意，就大家就是互相学习嘛。然后就是今天的视频就是一个洁面的推荐，大部分是氨基酸的，只有一个是皂基洁面，然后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还有价格的话，我基本上就是按照从低到高的价格说的，就越前面的就越便宜，越后面就越贵，但是好用程度呢我觉得都是不相上下的，反正都是根据你们自己的需要去购入吧，做一个选择。然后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然后下期的视频的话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期再见吧，肚子好饿啊，我要去吃早餐啦，拜拜。